大家好，今天我们来看一下 Flutter 开发的第4讲，配置安卓的这个开发环境啊。这个呢，本节目标啊，第一个呢是安装安卓 Studio， 第二个呢配置 Flutter 连安卓 Studio， 第三个呢是教大家配置安卓模拟器，最后就是让这个模拟器中运行呢 Flutter APP。这节课的其实说简单一点，就是我们把安卓 Studio 安装好，然后呢进行一系列的配置，然后呢我们能够在这个安卓 Studio 里面能够成功的运行这个 Flutter 项目就可以了。好，我们一步步来吧。先是安装 Studio， 安装这个安卓 Studio。进来之后呢，反正就是下载吧，下载这个包啊，大概有1个G 的样子啊，老样子，为了节约时间啊，我已经把这个包下好了啊，看一下1.08G 啊，还是挺大的啊，我之前已经是都装过一遍了啊，我现在把这个安卓 Studio 再装一遍，因为这个呢和Xcode还是有点区别，Xcode这个分装的还是非常的好的啊，基本上不太需要太多的这个干预，就能把这个模拟器项目都能跑得起来。这个安卓就不一样了啊。好我这边拖入我的 applications 拖进去。正在复制了正在复制，稍等。老师其实这边会把这个每一个环节中遇到的问题我都给它记下来了。我觉得重要的都给它文字和图片都是对吧结合了给大家看我也会按照我这个文档从上往下的顺序给大家走一遍。如果大家有遇到类似的问题呢，也可以参考如果没有办法解决呢，大家可以在我的这个视频的下面可以留言在我的这个在 YouTube 上面留言就可以了这个留言我可能不太会去看好，我来看一下这个安卓 Studio， 我们把它跑起来好，这个安卓 Studio。它第一次这个同意打开它正在有个进度条我这边因为之前已经是装过了有些类库包已经有了如果是第一次装的时候呢，它可能会提示告诉我，就是说什么安卓的这个 SDK 这个没有。这时候呢，大家可以选择这个 cancel 之后呢，它就会到这个自定义里面。大家可以看到，通过这个截图，大家可以看到，我可以选这个 APR 28这个版本反正就跟着我选就行了。这边给大家都选一选然后呢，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这个模拟器的这个配置在 config 里面我先看一下刚才说的这个 SDK 的问题吧我们跑到 SDK 看一下这个是 SDK， 我看一下这边是有了对吧？我看一下这个，还是看模拟器吧，模拟器我看看有没有。好，我来这边这边也都是我之前的配置好，我来说一下这个事情。模拟器呢，它装完之后它可能这个默认的配置是有问题的，可能会让大家觉得跑起来非常慢不太好用有几个点要注意这边是点开收这么高级这个设置是吧？然后呢，这边要修改是吧？change一下，然后呢，我推荐大家呢不要去用太新的这个模拟器版本，也耗资源不说兼容性也会存在一定问题
如果只是为了跑 Flutter 的话呢，大家可以装这个版本啊，这个是 API 是27是吧？然后呢是 X86安卓8.1是吧？然后装这个版本，点这个 download 就行了啊。好，这个 OK 一下然后呢这边把一些不要的资源大家还是给它关一关啊，比如说什么摄像头是吧？前后的是吧？然后呢这边网速还是给全部是吧？然后模拟器的这个加速问题是吧？那我们用硬件硬件的，大家现在配置都不错的。然后这边呢 Boto 的这个 OpenShift 呢启动的时候，大家可以选第一个，就是一个冷启动是吧？不要用快启动，快启动可能会有缓存，会有一些 bug 在里面。然后核的话给4个吧，就给多一点，其实也没关系流畅一点。然后内存的话呢，我推荐大家如果电脑好的话呢，还是给它多一些的内存这边是G 的话就是4个 G 内存，因为现在大家手机的话基本上都有4个 G 了，是吧？大家可以这样去想嘛，如果说你给的模拟器的内存少的话，它会跑起来比较卡、比较慢嘛，是吧？就像一部这个安卓手机一样你给它4个 G，它就跑得流畅一点了，是吧？然后这个 VM 的话呢，大家可以给多一点，是吧？然后这个就无所谓了吧。然后下面 SD 卡这边给800也行了吧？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内置的这个叫什么存储我给它了一个8个 G 吧，8个 G 一个手机你说内置存储8 G 没有的话，这个也是比较少。反正我这边配置下来就会比它默认的好然后其他都不用去选了，什么皮肤我们都不是很关心嘛。好，这边点 Finish 就行了然后我把它跑起来看一下。好，这个安卓的模拟器呢，第一次运行会慢一点，大家稍微有点耐心，因为它要做一些环境的初始特别是我们配的是冷启动，是吧？好，到这里呢就行了这个模拟器就跑起来了好，这边我也是写了，是吧？好然后我们要配一个环境的一个变量。作为安卓开发呢，它有些命令行的时候，它需要一些环境变量还是在刚才还是在我们之前说过的这个 bash.profile 这个文件里面好，然后呢好的，这个是 insert 模式是吧？我们把这个安卓的配置给它贴上去就无非就是说告诉它这个安卓的这个 home 就是这个 SDK 的位置，还有这个一些 bin 的工具都给它做了这个环境的这个 path 的这个配置，这样能找到这些工具好double click 一下，然后呢 source 一下，好，这样子就完成了。我们还是进入之前的现在我们要把这个我们之前创建过一个 MyApp 的项目是吧？我们用 Android Studio 把它打开看一下这个位置在哪里在这里我们要把这个 MyApp 这个安卓的目录下面的这个打开看一下。好，这个模拟器开着就放在这里了好，然后呢我们这边选一下什么？打开一个现有的项目已经存在的项目，然后去桌面上面demo MyApp，然后我们这边选择的是安卓的这个目录，好，open 它。它第一次打开呢，
它会去检查这个 Gradio 的这一些配置啊，这是它的一个编译的一个环境啊。如果它提示啊，可以看到它会提示你这句话，让你去升级什么的，是吧？我们选的这个啊，不要再提示我了，因为一旦升级，很有可能会造成你的项目就编译失败了啊。我们大家很多人对这个 Gradio 的配置其实不是特别熟，是吧？还是用这个脚手架搭出来的项目的默认配置啊。好，我们继续看一下。好像这初始化完了，初始化完成以后啊，这边这一排就会亮了啊，这样就会表示成功了。好，然后我们点一下这个像小虫子一样的啊，这是一个 debug 的模式啊 ，debug 一下，然后呢选择你这个设备啊，如果有真机它也会连上去啊。刚才是跟我说什么呢？他是说这个需要这个对应的这个 SDK 的这个包啊，和我这个模拟器它是要对应的嘛，是吧？因为我现在的 SDK 是29，它这个是用27，是吧？因为你高版本29编译出来的，你就没法跑到这台模拟器上了这大家可以理解啊，只要确认 install 就行了，稍微等一下，它正在解压缩已经下载完了。好，那我就 finish 一下。好，它重新 Gradio 这个再配置编译build 一下。好，这边有一个进度是吧？其实它写的还是比较清楚的，在一步一步在干什么，让你知道它在做什么事情。那我们就等待就行了。好，可以看到这样子呢就行了啊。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操作什么的都没有问题了。为什么我要做这个？我强调一下，为什么我要在安卓 Studio 里面把这个 Flutter 的这个安卓的目录打开运行呢？就是只有你这边运行顺利通过，能够在顺利通过这个编译，并且能够在这个模拟器中运行呢，才能说明你这个环境是配置正确的啊。好，现在我们停掉吧。好，我们也可以把这个安卓 Studio 这个编辑窗口关掉了啊。因为只有这样子呢，你才会就是说环境是正确，是吧？好，那么到这里的话，今天这个关于这个安卓的配置就讲完了啊，谢谢大家。